嗨，这里是 Dimin Studio， 我是大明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简短跟大家分享，在暑假前，由这个好朋友 Will 他所开设的 Orita 公司所新发表的2把半音阶口琴，一把是 Black Wings 12孔，好，那一把是16孔的半音阶。好，那这2把口琴，我所使用的时间大概是1个星期多一点。好，那之后我就离开工作室了哈。那这2把口琴它算是一个同系列的产品哈，所以等一下我会把这个优缺点哈一起说明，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这阵子我使用它们的一些心得。我们首先来谈谈优点的部分。好，那这个系列的琴哈。因为高精度制作的关系，所以它的气密度是非常非常好的。那如果你交互比较16孔以及12孔口琴的话，12孔口琴的气密度跟吹奏反应又比16孔的再好一些。好，但如果你没有交互比较，你应该是很难感受到的。好，那再来是按键的部分。Orita 他们在做按键为了让这个孔变得更大，所以它的按键的程序做的是比较长的。好，那比较长的话，你的手就会花比较多时间在按这个按键。好，所以如果你在做一些比较精细的操作，你必须要花一点点时间去适应这个按键的这个长度。好，那以我来说，因为我比较习惯 Suzuki 或 Honor 的这个按键感觉，所以像这种比较长的程序的半音阶口琴，我就会有一点不习惯。当然使用一段时间之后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。好，那这把琴的吹嘴跟盖板的这个缝隙啊，做得非常好。好，那它的衔接的角度也是很顺畅的。所以你在做单音以及和声的转换，我自己吹起来是觉得很 OK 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所以你在做嘴型的变换，你也不会卡住，或者是会有一点点别手别脚的这种感觉。好，那再来是谈到金属琴身。好，这2把琴或者是这系列的琴都是采用同镀银的琴身。好，那比起早期的铝合金的版本，同镀银的琴身明显好听。好，那如果你有看过我之前的开箱影片，那你就会知道说，其实我个人其实不太喜欢铝合金的琴身用在这个Black Wings 这把琴上面。好，那当他换了同镀银琴身，然后我在试到这一把琴的时候，是完全截然不同的这个感受。好，那当然同镀银的琴身它的重量也会比较重，所以Orita 他们在做的时候有把几个地方镂空。好，所以它的重量目前我觉得拿起来是一个顺手的。好，当然你跟塑胶琴比起来，一定是比塑胶琴重的。好，当然也比这个全实心的金属琴身来得更轻，更方便携带。好，那金属琴身它有一个更大的特点，就是它在音符的穿透性上是会比较好的。也就是如果你拿这个琴去参加比赛，可以很明显的听到你的声音，以及它可以发挥其实蛮多口琴的这种特长，就是大家可以听到一个比较清亮、比较干净的声音。好，那再来就是16孔的半音阶口琴，因为它的背低音的部分，所以它的琴身会设计的比较大，比较长一点。如果你有交互比较16孔以及12孔口琴的话，你就会发现，即使我在吹中音、在吹低音，12孔口琴也有的音域，但是16孔口琴的声音听起来就是会厚那么一点点。好，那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其实比较喜欢吹16孔口琴的原因。好，就是我对于这种低频比较厚实的这种感觉是比较喜欢的。好，所以如果你好像没有想要你的口琴这么清亮，那我觉得16孔的Black Wings 就是你不错的选择。好，那当然有优点就有缺点，所以我们来提一下缺点的部分。这2把琴它的上盖板是有设计纹路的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上盖板的纹路，但是它下盖板是全平的，就是你在握持的时候，你会感受到你上方食指或中指的部分它是有摩擦力的，但是下盖板的地方，大拇指的地方它是很滑的。好，那
这个可能对于一些会流手汗的人来说，会是一个困扰，但对我来说应该是还好。但是我可以想象，如果当你的手有点油油的，或者是有点汗水的时候，你会比较容易感受到下排就是大拇指的地方，是比较抓不住口琴的。所以这个东西，如果我们可以在下半部的地方做一些 logo， 或者是做一些纹路的设计，我觉得是可以改善的。好，那第二个是这个系列的口琴，他们用的是 Hohner 的胶片。好，那 Hohner 的胶片，它比较薄，它比较不容易覆盖。好，也就是说，在吹奏一些快速的音群的时候，在低音以及被低音的地方，会比较容易有胶片生的这个现象。好，那如果对于一般的业余玩家，如果你只是吹奏抒情歌，或者是简单的流行曲，你应该感受不太到这样的差别。但如果你今天有机会吹奏一些比较困难的句子，或者是比较快速的音符的时候，低音以及被低音地方的胶片，那就是你需要花一点时间留意它。好，那如果可以更好的话，我会希望可以换成 Suzuki 的胶片，因为我个人就是觉得 Suzuki 的胶片它的覆盖的效果会比较好，那气密度应该还是会比 Hohner 再好一些。OK， 那接下来我们谈一下技术规格方面。那这个盖板它是采用1mm 的不锈钢的盖板，所以它会比一般的冲压式的盖板声音更厚实。如果你有交互比较，你一定会发现后盖板对于声音的这种质感是有蛮大的提升的。那同度引擎格，那以及同度铬的吹嘴。那如果你有试过镀铬的这个材质的话，你会发现镀铬这个材质它的耐用度是很不错的，所以呢，我相信这个吹嘴应该是可以让大家使用蛮长一段时间的。好，那最重要的就是它里面这个簧板的部分它是用 1.1mm 的簧板，好，那是高精度的方法去制作。好，那如果你有看过一些口琴的研究，你就会大概知道。簧片跟簧槽之间它是有这个空隙的。好，那这个空隙切得好不好，会造成你的口琴在蛮多状况下会不会漏气。好，那我只能说有一些人是喜欢比较漏气的，有一些人喜欢不漏气的。好，那像这一种高精度切出来的簧板，那搭配上簧片，它是相对比较不漏气的。好，所以应该有一票人是喜欢这种很明确的吹奏感受。好，那总结起来，这两把琴其实我喜欢12孔的更多一些。第一个是它轻巧好带，就是这个大小跟我握持的习惯，我觉得是蛮合适的。好，那再来是因为我长期使用16孔的半音阶口琴，那16孔大多都是交错式的，好像它这个12孔它也是做成交错式的按键。好，那这个交错式按键会让我在16孔以及12孔的交互使用上比较不会这么有困扰。因为一般12孔的直列式按键它的行程距离是比较短的。好，那像这种交错的比较长，所以我按这种12孔交错式的跟16孔交错式的半音阶口琴，我在互换的时候就相对比较不会需要那么长的时间去适应它。好，那 Will 最近也给我他们这个售价，好，那它的全系列的这个Black Wings， 它的12孔是2099，好，那14孔是2299，那以及16孔是2499，好，那以上讲的都是人民币的价格，好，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联系 Will， 好，那我觉得这两把琴确实做得还不错，就是可以。如果你有闲钱，那或者是你想要一把比较具有高性能，比工厂琴还好的性能的口琴，那你也许可以考虑入手这两把琴。好，那这里是 D-Min Studio， 我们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